期是小伙伴们心心念念的吐槽像视频。这一期我要吐槽的是五次物种大灭绝中最新的一次大灭绝，塞内纪侏罗纪大灭绝。首先，纪录片对塞内纪的环境描写就很不合理。纪录片说塞内纪的盘古大陆从南极到北极都是宜居的森林，气候十分湿润。然而在早三年世至中三年世，由于受到了二叠纪末大灭绝和大陆广阔的影响，那个时候的气候可以说是非常恶劣而又极端。不过到了卡尼期，充沛的雨水确实带来了大片的森林，然而盘古大陆的赤道地区依旧很干旱，那里的环境还是很不宜居，是一块死亡地带。虽说赤道环境和之前相比有所改善，但估计还是以稀疏的小片树林为主。无论如何，三叠纪时期整块大陆都是森林的说法简直是无稽之谈。接着便是纪录片最大的槽点了，那就是对南十字龙的描述。片中南十字龙被描述成今后所有恐龙的祖先，并成功挺过了三叠纪末期的大灭绝。然而遗憾的是，南十字龙所在的艾雷拉龙科作为蜥臀目中最早分出去的一个旁支，并不能说是蜥臀目恐龙的祖先，更何况南十字龙很早就灭绝了，甚至都没有看到诺丽期的曙光。就这还能挺过三叠纪末大灭绝，痴人说梦呢。真的，纪录片用艾雷拉龙科例举，还不如用腔骨龙超科，他们起码活到侏罗纪了。哦，还有南十字龙是南美洲的，纪录片描述的地点却是北美洲，用生活在北美洲的腔骨龙不香吗？另外，纪录片说恐龙是最早二足行走的动物，乍一看好像确实没啥问题。然而复爬行动物的真双足蜥早在早二叠世就会二足行走了，它们才是最早学会二足行走的动物，它们生活的时代比恐龙早了起码4500万年。另外，片中的南十字龙居然能捕食莲鳄，虽然片中的莲鳄有些卫星，但是也有 1.5 吨重，这样的目标对于只有30公斤的南十字龙来说还是太大了。就算是如同片中所述，大灭绝造成了缺氧使莲鳄更加虚弱，但是防范南十字龙这样的小型捕食者还是绰绰有余的。南十字龙主要还是捕食小型动物，例如当时的犬齿兽类、喙头龙类以及当时的其他恐龙。其实吧，现有的证据表明莲鳄都未必活到大灭绝前夕，所以南十字龙在大灭绝期间捕食虚弱莲鳄的场景根本不存在。更加扯淡的是，纪录片在说大灭绝发生之前，生披重甲的莲鳄是没有天敌的。然而莲鳄所生活的地层中有两种7到8米、重2到2.5吨的大型直龙目，分别是凿齿鳄和雷东达龙，它们俩是可以捕食莲鳄的。更何况片中也出现了一种直龙目狂齿鳄，这货虽然小一些，但也不至于无法对莲鳄构成任何威胁。狂齿鳄在片中的表现真的很一般，除了吃鱼就是吃同类幼崽，然后偷袭了一下南十字龙，没有什么亮眼表现。对了，注意啊，狂齿鳄是欧洲的，北美洲并没有发现它的化石。同样的，还有真双形齿翼龙，它也是欧洲的。另外，莲鳄的地层还有一种大型劳氏鳄类，它就是大名鼎鼎的波斯特鳄，一种五米长、重达 1.5 吨的大型捕食者，它也能捕食莲鳄。等等，这纪录片有劳氏鳄类吗？好吧，就当我没说，这纪录片根本就没有出现劳氏鳄类。晚三年世的陆生顶级霸主居然只字未提。片中还多次强调大带齿兽是最早的真正的哺乳类。然而在学术界，真正的哺乳类一般指的是哺乳类的冠群，也就是鸭嘴兽和人最近共同祖先并包括其所有后代，真正的哺乳类侏罗纪才有。也就是说，大带齿兽严格来说并不是哺乳类，它属于更加原始的哺乳型类摩根齿兽类。不过有一说一，摩根齿兽类确实挺过了三叠纪末大灭绝，但是就像南十字龙不是侏罗纪和白垩纪恐龙祖先一样，摩根齿兽类也不是哺乳类的直系祖先，因为这个分支在侏罗纪末期就灭绝了。我们祖先灭绝了，所以我们也没了。并且就算范围扩展到了哺乳型类，大带齿兽也不是最早的，已知最早的哺乳型类是卡尼期的提基兽，比大带齿兽早了2000万年。最后就是纪录片结尾对大陆分裂的误导性太强，盘古大陆裂开之后并不是像纪录片描述那样分成如今的旧大陆和新大陆，中间隔着大西洋，而是南北分裂，分成南方的冈瓦纳大陆和北方的劳亚大陆，中间隔着特提斯海。
至于南美洲和非洲分开，大西洋彻底形成，这是晚白垩世森农曼期发生的事了。而非洲靠近欧亚大陆以及中美洲陆桥的形成，这都是新生代的事了。无独有偶，纪录片再一次忽略了海洋。三叠纪的海洋可以说和陆地一样喧嚣。艾尼奇以后，以鱼龙奇龙为代表，洋魔动物像下饺子一样趋之若鹜地奔向海洋。虽然心腹鳍类为了与之抗衡有一些大型化的迹象，例如我国贵州盘鳍动物群出土了一个比叶鱼突破了5米，但是跟鱼龙群下缸那些8米、10米、15米、20米、25米的家伙比起来还是差得太多了。这些早期鱼龙完全占据了海洋中的顶级生态位。而这时的奇龙有海豹子的幻龙、拉长脖子的纯性龙，还有王八、假王八，里面可能还混着几只真王八，还有不假不真的王八。三叠纪有没有剑鱼啊？有，中华龙鱼属可能是三叠纪游得最快的海洋生物，而与之竞速的是古鳕。小林贵州鳕大概是最后的海生古鳕，它拼尽全力长到了1米，粗壮生叉的尾鳍向我们展示了这一古老族裔的不屈。枪脊鱼缸在三叠纪也试图抢占海洋中的一席之地，具有代表性的物种是素鱼的叛逆枪脊鱼和鹦鹉螺一样的福瑞鱼。没错，真的是福瑞鱼。板塞亚缸的公交木在三叠纪达到了全球性分布，但最大只有2米多。虽然更为进步的新沙类此时已经出现了，但软骨鱼仍然在挂机。中大西洋沿江省的喷发可能导致了一些海退、海水酸化以及海水缺氧事件。虽然海洋中只灭绝了23%左右的鼠，但在二叠纪末逃过一劫的基干脊椎动物牙形石缸终究还是在这里倒下了。受害比较严重的则是处在海洋顶层生态位的动物，原始的鱼龙、奇龙几乎全灭，海龙目完全灭绝，与之对抗的基干新腹鳍类也受到重创。三叠纪腹鳍鱼最强大的主力比叶鱼目全灭，龙鱼目仅存龙嘴鱼一属。虽然上龙、蛇颈龙、玲龙这三只在三叠纪末就已经存在，但在这时它们又小又原始，而借着这一波顶层生态位出现的巨大空缺，鲨鱼、腹鳍鱼都不是。欧足纲乘势而上，宏伟巨舰石光是内壳就有3米以上，舰石内壳就像海瓢鞘一样，占体腔的比例并不大，因此巨舰石活着的时候全长可以突破5米。一些碎片显示，甚至还存在内壳长达4.7米、全长突破7米的个体。巨舰石的存在直接让侏罗纪前海梦回奥陶纪那个被头足纲统治的时代。侏罗纪之初，褐塘期海洋的画风如此怪异，以至于海口水域的统治者居然是7米长的鲟形目，玄奇环鲟，它是最大鲟鱼位置的有力争夺者。随着珊瑚礁的恢复，全骨鱼类和真骨鱼类已经是海洋中最主流的腹鳍鱼，此时鱼已经在基础的生态位上牢牢扎根，成为海洋中最繁盛的脊椎动物，繁盛到了今天。让我们从怪梦中渐醒，听到那个牙峰磨砺的声音。仅过了200万年，鱼龙又回来了。大灭绝之后，绝大多数劳氏鳄都走向了衰亡，只有真正的鳄鱼，体型娇小的鳄星超目活了下来。在环境复苏之后，它们的体型也逐渐变大，很快又重新回到了劳氏鳄的体型。不仅如此，它们努力探索新的生态位，海、河、陆三线进发，在三个不同的演化方向同时进军。而这次大灭绝真正的受益者便是在三叠纪不怎么起眼的恐龙。虽然南十字龙早就灭绝了，但是依然有些恐龙得以幸存。在侏罗纪和白垩纪，恐龙开始全方面发展，各种各样的恐龙一个接着一个进入了历史舞台，它们终将成为众多古生物中最闪亮的那一颗星。而我们的核公纲挺过大灭绝的只有犬齿兽亚目的哺乳形态类，曾经的地球霸主只能活在恐龙的阴影下，他们等待着，这一等就是足足1.4亿年。而二齿兽亚目和兽头亚目全部灭绝了，毕竟二齿兽亚目已经素食特化了，保水能力和呼吸系统落后，让他们很难和细形纲的素食者竞争。而兽头亚目被犬齿兽亚目排挤灭绝了，他们竞争不过犬齿兽亚目，主要是输在了牙齿结构上。
犬齿兽亚目研发出了多个齿尖，使得犬齿兽类可以处理更加丰富的食物。你还在为曾经因口臭被女神拒绝而耿耿于怀吗？你还在担心因为吃了大蒜而惨遭女友怒踢下床吗？你还在懵逼为何一开口就遭同事白眼吗？好消息，好消息，萌芽家漱口水它来了，现在买六盒漱口水就送三瓶漱口水，不要998，不要288，只要174，九件全部带回家。美白牙齿，清除牙垢，溶解牙结石，治疗牙龈出血，这些问题我们统统都没有办法帮你解决，因为那都是忽悠人的。我们只不过是一款收获无数好评的平平无奇的漱口水，我们只不过是一款上线一个月卖断货三次登顶某某漱口水榜首的平平无奇的漱口水，我们只不过是一款容易让你一饮而尽的平平无奇的漱口水，我们只能让你口气清新更持久，和女神讲话时，和客户讲话时，和同事讲话时变得更有自信。今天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省钱，省钱，省钱，让你花最少的钱买到性价比超高的漱口水。家人们，朋友们， B 站的父老乡亲们，我们的老板没有带着小姨子跑路，我们的工厂没有倒闭，我们的公司也没有完蛋，这只是萌芽家给广大 B 站粉丝提供的一次纯福利，以后不会再有。评论区领券下单六盒清风漱口水，三瓶花语漱口水，总共价值400多，现在到手仅需174，这些还有这些，一共只要174，每件不到20块。老板已经拿着刀在楼下等我了，你还不赶紧去抢吗？1000瓶送完，活动立即截止，只此一次，过期不候。聪明的朋友早已打开手机去抢单了，你还